学学生合唱团作为北京市大学生合唱团，一直代表北京高校合唱艺术的最高水平。近年来多次荣获国内外金奖。接下来，请欣赏学生合唱团带来的无伴奏混声合唱作品《舍得舍不得》，由建辉学院张乔治同学担任指挥，有请。上辈子。